家好，欢迎收看纪念南昌起义、秋收起义、井冈山革命根据地创建95周年特别节目《1927时日》。我是宋运成。1927年9月19日，秋收起义爆发后的第十天，在湖南浏阳文家市里仁学校的一间教室里，气氛剑拔弩张。时任工农革命军第一军第一师师长的余洒度情绪非常激动，他冲着毛泽东大声说道：攻打长沙是中央的指示，我们应该毫不犹豫地坚决执行。这时毛泽东缓缓地站起身，他掐灭手上的烟头，语气坚定地说：我不同意，我认为下一步应该将部队转移向山区和农村。毛泽东为什么要坚持将部队转向山区和农村呢？这是一个关乎中国革命道路的问题，也是一次次血的教训和牺牲换来的选择。湘赣边界秋收起义原计划是攻打大城市，走俄国在中心城市暴动的革命道路，先占领大城市长沙，然后向农村推进。然而在实际情况中，由于反动派军事力量过于强大，加之缺乏战斗经验，起义军在进攻长沙的过程中相继受挫。工农革命军第一军第一师第三团是毛泽东亲自率领的部队，在9月12日攻下了湘赣两省交通要冲东门市。9月14日，三团遭受了国民党军的突然袭击，东门一战打得很惨烈，很多战士都牺牲了。我身后的这尊雕塑是一位英雄人物的代表，躺在这地上的这位是三团二营营长汤采之。当他得知党代表徐奇牺牲之后，他跃出战壕，高呼要为党代表报仇。但是不幸的是，他腹部中弹，小肠流出，昏倒在地。当他再一次醒来的时候，他忍住剧痛，把小肠塞回腹中，用绷带紧扎伤口，又继续冲锋陷阵，直到最后壮烈牺牲。虽然三团的战士们浴血奋战，但由于双方兵力悬殊太大，毛泽东不得不下令退往白沙的上平村。三团攻打东门市受挫，二团进攻长沙的行动也不顺。原本二团连破老关、李陵以及浏阳三城，可浏阳是长沙的门户，战略位置极其重要。就在二团攻占浏阳县城后，国民党军迅速派出大量部队从三面夹击二团，二团不到1500人的部队兵力损失大半，二团三团相继失利，一团同样困难重重。9月11日，正当一团向平江长寿节进发时，师长余洒度临时收编的土匪部队邱国轩团命人猛烈偷袭一团，致使一团腹背受敌，损失惨重，一团攻占平江的计划也未能如期实现。秋收起义刚开始几天，失利的消息就接踵而至，会攻长沙的大局如何实现？面对严峻的形势，9月14日，毛泽东决定带着三团官兵折回铜鼓排部，同时写信命令一团务必在9月15日下午前赶到排部，退往平乡再说。退往平乡意味着此时的毛泽东心中是有些迷茫的。然而当他来到排部万寿宫时，心头的千重迷雾慢慢散开了。这里就是万寿宫，毛泽东在万寿宫等一团的时候住了3天2晚，
也思索了三天两晚，因为当时的形势非常的严峻，如果按照原定计划去攻打长沙，无异于以软击石，可是退又该往哪里退呢？9月17日，在没有等到一团前来排布的情况下，毛泽东当机立断决定退往湘南，向浏阳文家市进军。1927年9月19日这一天，原计划会攻长沙的三个团5000多人，此时只剩下了1500余人。疾病、疲劳、给养不足，士兵情绪低落，会师文家市的起义部队经受着严峻的考验。为了明确起义部队受挫后的进军方向，当晚毛泽东在里仁学校主持召开了前委扩大会议。当时出席会议的有工农革命军总指挥卢德铭、师长余洒度、副师长余奔民等。然而会议却开得并不顺利。关于那晚的情形，师部参谋何长工后来回忆时是这么说的：会开了一整夜，争论的激烈，余洒度等人坚持攻打长沙，他认为不打长沙就没有出路。毛泽东同志不同意，他坚决反对打长沙，主张将部队转向山区和农村，在农村中发动农民群众深入土地革命，坚持武装斗争，保存发展革命力量。他从学校借来一张地图，指着罗霄山脉中段说：我们要到这眉毛画得最浓的地方去当山大王。然而革命处在初期，每个人参加革命的初衷不一样，再加上毛泽东在部队中又未建立起威信，现场始终争论不休，天都快亮了也没达成一致，毛泽东心急如焚。不过就在这关键时刻，有一个人的发言结束了这场争论，他就是起义军总指挥卢德铭。会上卢德铭表态说：毛委员说的对，现在交通要道城市不是我们占领的地方，如果攻打长沙就会有全军覆没的危险。说完卢德铭举起手表示支持毛泽东。卢德铭当时虽然才22岁，但他出身黄埔，有着敏锐的军事嗅觉。当初一团起义受挫，师长余洒度仍主张打长沙，卢德铭为了保存部队力量，毅然率部队后撤向三团靠拢。由此可见，卢德铭的想法其实跟毛泽东的想法是不谋而合，他的态度对统一大家的思想起到了非常重要的作用。最终毛泽东的正确意见成了这次会议的决定，放弃攻打长沙，退往萍乡，再往湘南。9月20日清晨，天气晴朗，初升的太阳照耀在文家市，工农革命军1500多人集合在里仁学校的操场上举行动员大会。毛泽东在会上发表了鼓舞人心的讲话：现代中国革命没有枪杆子不行，有枪杆子才能打倒反动派，这次武装起义受到了挫折算不了什么，胜败乃兵家常事，我们现在好比一块小石头，蒋介石反动派好比一口大水缸，但总有一天我们这块小石头一定要打烂蒋介石那口大水缸。毛泽东通俗易懂的讲话像一盏明灯，大大鼓舞了刚刚受到严重挫折的起义军。大会结束后，部队便离开文家市朝萍乡方向退去，开始了农村包围城市、武装夺取政权的伟大转折。然而转折之路走得并不容易，就在部队南下的征途中，起义军遭遇了一场新的危机。
9月22日，部队到达了萍乡上立市。按照计划，部队接下来去安远，这样既可以收集二团在浏阳溃散回家的士兵，又可以带走一部分工人继续南迁。但是计划赶不上变化，到了上立后，部队得知萍乡有敌军把守，毛泽东与卢德铭等人商议决定借道芦溪向莲花前进。然而9月23日清晨，就在部队赶到芦溪的山口岩时，意外发生了。山口岩这个地方地势非常的险要，中间是水深湍急的河，两岸是悬崖陡壁。当时毛泽东带领前卫部队开路，卢德铭率领部队走在中间，苏先骏带着第三团殿后，道路非常狭窄，队伍就拉得很长，后卫部队被甩在了后面，并且迷了路。而就在此时，敌军突然赶到，向后卫部队开火。在这万分危急的关头，总指挥卢德铭挺身而出，立刻率兵接应三团。然而就在后卫部队安全进山，卢德铭准备撤出战斗时，萍乡的地主武装赶到，并占领了白泥山制高点。他们居高临下疯狂射击，激战中卢德铭不幸中弹，壮烈牺牲。得知卢德铭不幸牺牲，毛泽东忍不住长叹道：还我卢德铭，给我三个师也不换。芦溪激战失良将，山口岩下埋忠骨。芦溪一战让起义军损失良将，也让部队损失了不少兵力。但是纵使前路再坎坷，毛泽东依然坚持文家市转兵的决定，率领部队按原计划南下，向敌人统治力量薄弱的农村和山区进军。这是一条曲折的道路，也是一次艰辛的探索。面对这突发情况，毛泽东没有气馁，他立刻率领部队翻山越岭进入莲花县，并对当下局势做了更加深入的思考。而在这思考中，他也清楚地认识到机械照搬俄国十月革命的模式在中国是行不通的，必须结合中国实际，走农村包围城市的革命道路。在苦难中积淀，在困境中探索，毛泽东等人积极作为，勇于担当，敢闯新路，为井冈山革命根据地的创建创造了条件，为中国革命道路开辟奠定了基础。1927年9月29日，毛泽东率部抵达三湾。原本热闹的小山村为何突然空无一人？当晚召开会议，是谁和毛泽东争论到天亮？在三湾的短短5天内，究竟发生了什么，让一支颓废之师脱胎换骨？敬请收看《1927时日》第7集《奠基》。